总会会长梁振康会长致辞。梁会长，有请。大家下午好，部长好。尊敬的文化部、社经厅部、财政部、高级职务部长、沈颖女士，中国驻新加坡大使、文化参赞肖江华先生，还有各国代表会长、中国代事和教授、马来西亚傅友根博士、主办单位田丽丽、邓向平女士，我们的筹委顾问陈光英先生，还有我的顾问叶可嘉良博士，可能太忙了，出席不了。那么还有今天出席各省会的这个省会的诸位先生女士，还有这个我的同道，大家下午好。美术总会呢，在去年底的成功主办了国际网开的 H50 大展，接踵而来的就是筹备了近两年的南洋风、黄河情、三国协议文化顶级加入展，将会选择在本地第一个公园局欧美哥地铁站上方花园建设的世界艺术中心呢，这美轮美奂的展出地点，每种人参与其中，这是我们的荣幸，也感谢园林局的安排。整个策划过程，去年三月我们三名下黄河行，再到马六甲、新加坡两地写生唱作，而后呢，在本月30日完成了这个壮举。画展的创作题材着重描绘三个国家的优美历史环境，尤其新加坡的华人城市更需要国际友人的了解。国家虽小，但柔软的生态环境也蛮多的。通过这次别开生面的三国写生图，进一步促进了新马中三国的友谊，亲切地体会到交流经验的重要性。而此次也特别也邀请了印尼、泰国、香港的代表会长参与其盛，而本国的大画家和这样的博士林子平先生被受邀之力，从资深画家中得到灵感，从了解交流上得到艺术的启发，我觉得这是一个难得的经验，也希望通过这个相互切磋的日子，进一步的加重努力，彼此学习，才能碰撞出更灿烂的花火。谢谢部长能够在百忙之中拨出时间主持我们的开幕，也谢谢各位大师亲临交流，并祝大家龙年新年快乐，身体健康，谢谢。